哎呀，刺史啊，那个李善德啊，他用这个巫术啊，把这众人给迷惑住了。这个林义奴说，他的那日子过得很安逸啊。看来啊，这个转运实验的事儿，怕是个幌子。哎呀，那就好，甭管他。老赵啊，你是不知道，老子现在是，哎呀，度日如年呀。每到春夏交际的时候，特别是在下点雨，我这个屁股是奇痒难忍。哎呀，别让我抓着射我屁股这小子，老子非千刀万剐了他不可。某委差人将药物与芦荟汁捣了个稀巴烂，等彻底融合之后，再敷予遵吞。你等等，你这意思是说，底下就那帮人都知道这个了？哎，某三缄其口啊，对，只是刺史当年在海上有万夫不登之勇，怎么会让人射中臀部？哎呀，不行！哎呦，我跟你说呀，当年老子在海上是以一敌十，丝毫不落下风。我浑身上下防范是严严实实，就忘了个屁！俗话说，防君子难防小人。他们调了一个射手过来，什么都不干，就射我屁股。哎呀，还好那天我吃的饭不多呀，否则尴尬呀。哎呦，你别站在这儿了，赶紧的芦荟汁儿啊！快去！阿米他跟我说了，你设计了4条路线，准备做个测试，还需要100匹军备。是，你也知道，我这儿是刺史府，它不是马场啊，所以，就算我支持你，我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。没事儿，解决了，解决了。我设计了一套方案，我准备做一次绕城试验。如果能循环接力的话，就不需要那么多骏马了。我今日来呢，也请何刺史把小东门借我一用。韦成宝，这是不是有点糊弄人啊？圣人让你运荔枝去长安，你在岭南打转转，这能试出个什么来？这不严肃。不是，我呢模拟了梅关道的路况，我在岭南测算了一条山路与平路结合的路线，绕城一圈呢是30里，正好是2个驿站之间的距离。这个小东门呢就作为接力的换乘点儿。等荔枝黑的时候呢，我只要算一算，这个我们一共绕成了多少圈，我就可以知道这荔枝最后它能运到哪儿坏掉，对吧？试验那天呢，肯定有很多百姓围观，怕引起骚乱，所以请何刺史还是派人给维持一下秩序。李大使，难得你想的这么周到啊！我觉得吧，这事儿你呀就别太费心了啊，我自有安排，好吧？那李大使，那请吧。马的事儿解决了，骑手还没有，还请何刺史帮我找点骑手。你怎么这么多事儿啊？不是我事儿多，我职责所在嘛。我跟你说，你说咱们岭南这个地方，你要让我给找一个操舟的好手，那遍地都是。找个骑手有困难啊，那个词儿怎么说来着？爱莫能助。理解。我就是这样。有这么一件事儿，刺史。我前几日呢，我家里边有事儿，我雇了一个挑夫。这个挑夫知道我跟何刺史我们俩有交情，他跟我说了一件10年前的冤案。他说他有一个亲戚呢，以前是军中的精兵，
骑马御船呢是把好手，样样精通。这个精兵呢，在与海盗的厮杀中受了重伤，是沉海了，但是没死。等这个伤兵回到岭南之后，他跟他的同袍就都被判成逃兵。啊，他这个亲戚呢，知道何刺史是爱民如子的父母官，他就问我说，这个何刺史能不能帮这帮逃兵给翻个案？如果能还他们清白，那正好，那我不就有旗手了吗？李大师啊，这越来越不像话了吧？那太不严肃了吧？啊，你再怎么说，你也不能让一个逃兵当旗手，这不欺我岭南无人吗？不是，你不说岭南无人，我是说岭南难找旗手，难找。还有啊，就这么一个挑夫，跟你说了这一大套，你就都信啊？那万一要是那个兵挨不住海上的苦，他自己逃回来，你怎么说？不是这事儿，就像真的，他有细节。这个挑夫说，逃兵跟海盗首领厮杀的时候啊，这个海盗首领受了惊吓，跳海，屁股还中了一箭。你看，这都是啊，行了，啊，你这样啊，小东门的这个事儿啊，我答应你，啊。逃兵的事儿，照章说，你再查一查。得嘞啊，有消息尽快通知你。行，那好吧，不叨扰。哎，告辞。刺史，要好了。我问你一个问题。刚才他所说之事，林义奴为什么不报？你派他到那儿去干什么去了？我现在看来，林义奴定是被李善德下了巫术了。狗屁巫术！这你还看不出来吗？这分明是李善德发现咱们抢了他的骏马，故意挑出点陈年旧事来恶心我来了。你告诉我，我怎么恶心他一次？这个容易啊！这个属下以为李善德搞这个围城跑，肯定会闹出很大的动静。哎，咱们到时候就借此机会让他难堪。我记得，斗鸡坊的蓝光曾经就是一个驯马的高手。哎，他要是能成为李善德的骑手，实验的时候定可撤他的肘啊！蓝哥的事儿你不要掺和，我自有安排。你过来。这件事，如果有朝一日，我是说万一，阿米塔问你，你怎么说？属下守口如瓶。你说的那把匕首，我确有印象。先生，空浪查过此事。传闻当年海虎和他手下的船长们歃血为盟，是以匕首为信物。他们人手一把，海虎为金，其余为银。每把匕首上都镶着不同的宝石。至于方才郑郎所说镶着红宝石的那把，究竟出自何人，就不得而知了。海虎是个侠盗，当年他明令禁止麾下兄弟抢劫药材，可你方才说那海盗劫的是一艘运送药材的商船，所以说这匕首的主人应该是瞒着海虎干了这一票。那年正好是七星楼之变，这当中或许有千丝万缕的联系。不过10年前的旧事，空浪方查起来也要耗费些时日。但有2个人一定知道这把红宝石匕首的主人是谁。阿米塔和何有光。那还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胖手，今天上午有商讨新航线的集议，各大湖商现在应该快到了。下午您需要去见一下来自衢州的豪商。知道了。好，那我先去准备了。归云兄，你怎么来了？这2日落了不少商会的事务，没什么事就先请回吧。此事关系到你阿爷。
请讲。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那个荔枝使找过我，他说从一个挑夫那儿听到一个冤情。10年前，海虎的手下劫了一艘运送草药的商船，被一个小兵发现了。后来这个小兵又截获了一个海盗头子的银匕首，这个匕首刻着如意纹，镶着红宝石，此物非同寻常。后来海盗又勾结了官府，把这个小兵判成了逃兵。李善德去找何刺史申冤，何刺史并未理会，他又来找我，我也把他搪塞过去了。昨日我到七凤阁吃酒，听到还有人在谈论此事，都在说海虎抢劫药材，他根本算不上侠盗。如果这个事儿变成岭南人茶余饭后的谈资，会不会对你阿姨的声誉造成影响？这一听，便是凭空捏造的谣言，没有人会信的。桂云兄应该知道，谣言止于智者，也没有必要自证。是，行首果然心胸开阔，谣言如风随他去，不如天上一粒尘。不再叨扰，告辞。桂云兄，你当真说是10年前的事？10年前。老李，对，这几日啊，一定得定时定量，喂的少，但是得勤喂着点儿，这对它消化好。等这个快实验的时候呢，水里加点糖，增加它耐力。李大师，李大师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这，哎呀，你看这些草料够了没？这些啊，我看呢，还得再来3车。等试验起来啊，咱就没工夫弄了。李大师，李大师，那个路得清，有好多地方马过不去，有好多那个树枝特别粗壮。到时候明天我多带2个人，我给那路给清了，具体位置我给你标在地图上。来喝点水。其实呢，也不用都清，你岭南到长安这一路，那比这儿复杂多了，是不是？有点障碍，好的。但你这地图我也看看你打水啊，这里边有井啊，不用去外边，里边省事儿啊。好，城里有井，在城里边打。好。阿童啊，等试验开始了呢，小东门肯定有很多人，到时候洗马、喂马、传讯、打杂，这个日夜不停，大家得轮番值守。我到时候呢问苏老要些钱给大家贴补。我们现在帮你准备，可不是为了找你要钱的。我知道，你这沿途要不然这钱也得贴补给各驿站嘛。这活让你们干了，这驿站的钱就给你们呗，正好。那别谢了。嗨，谢什么？开饭了！这一会儿刷啊，一会儿刷。吃饭，阿丽吃饭。吃饭。都有啊，都有。李大使的，李大使，李大使，你们吃，不着急。吃饭。都有啊，不着急，你们吃。给你盛好了。可以。来，孩子，来拿去。拿去吃。哎呦，来。这啥来着？这个辣蒿。这不能吃啊！这有毒的，这是辣蒿，这有毒的不能吃。李大使啊，我们这都吃了几10年了，没事啊。什么没事啊？你现在没事，这没发出来，这是有毒的，长得像芥菜，这是辣蒿，有毒的，长期吃对身体不好。李大使，不能吃了。靠山吃山，我们动员不讲究这些。有什么就吃什么，说不定饿肚子强是吧？对。马上吃。阿童，
苏老的钱下来了，拿着钱先给大家买点米啊、面啊、蛋啊，啊，身体最重要，长此以往不行的。那你要不别吃，我给你弄点别的。不，这好的给孩子，来。吃吧，有的是。谁还要菜的话过来。还有，都有啊，不多来加啊。李大师，你怎么找这儿来了？我在等你啊。等我干嘛呀？看来你并不欢迎我，可是我都等了你这么久了，是不是应该请我进去坐一坐？我晚上还有事呢。我只耽误你1刻钟，若是你不答应，便是要与我结仇了。你把这花照顾得不错呀。你是专门来看花了？自然不是。杭首请慢用。我是听说你四处在帮一个逃兵喊冤，便想过来当面问问你，为何造此谣言？我没造谣，他确有此事。你怎么确定？你见过这个逃兵？我倒没见过，我是听一个挑夫说的。一个挑夫的话，你便如此当真？我愿意信他呀。那你怎么证明他说的是真的？那你怎么证明他说的是假的？好，那你便带我去见那挑夫，我要当面问清楚。挑夫嘛，那你现在又不知道他挑到哪儿去了。既然他等着你申冤，自然要给你留下联络的方式啊。不是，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我来是想确认几件事。第一，你确定那海盗劫的是运草药的商船吗？第二，你确定他截获的是一把如意花纹、镶着红宝石的银色匕首吗？第三，你确定那是10年前的事吗？李善德，我是何刺史的义女，我知道你对我心里有些芥蒂，但此事不一般，劫持药商关乎我阿爷的名声。不如我们做一笔交易吧。你不用再帮此人申冤了，我去给他办特赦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如果我办成了，你带我去见他。我要亲眼看见那把匕首，确认它的主人是谁。成交吗？办好特赦，我会再来找你。